这个小瓶子叫洗板水水壶。我们介绍过洗板水，对不对？洗板水买回来是一大瓶，对不对？可以把它分成小份，放到这个小盒子里面去，这样一点一点一点的弄出来，一点一点一点弄出来，就可以使用了，可以节约洗板水的使用。用的时候呢，也方便我们取材，对不对？另外呢，洗板水易燃易爆，请妥善保管，而且它的腐蚀性也非常的强。除了清洗主板、清洗零部件以外，清洗主板上的零部件以外，不要拿来洗别的地方，像什么手机的屏幕啊、外壳呀、排线呐，都不要来洗啊。洗内敛座是可以的，洗那个排线上面内敛座是可以的，不要拿来洗屏幕，也不要拿来洗外壳。我们在后面的手工教程里面都会出镜率很高，大家注意看一下。